当见识过什么是豪华且又富有的阿联酋人第一次乘坐中国高铁是一种什么感觉？在全球最大的视频网站上，有一位拥有18.2万粉丝、来自沙特阿拉伯名为 Sonalense 的小伙，发布了一部名为《我买了一张最贵的中国高铁票》的视频，引起了网友的围观。这位小伙前段时间刚结束泰国旅行，来到中国上海，这也是他作为一名博主第一次来这里。刚到中国时候，他就被眼前的一幕所震撼。他发现中国人对陌生游客非常友好，非常愿意帮助人。城市里面虽然车很多，但是都非常安静，并没有其他城市那种让人崩溃的喇叭声，而且包括道路在内的一些基础设施都非常棒。整体体验下来，发现西方媒体所说的都是带有偏见的谣言。在上海旅游完后，他计划前往下一座城市。此前就一直听闻中国高铁世界一流，这次正好有机会。要不说阿联酋人有钱呢，他直接买了一张最贵的商务座。刚到车站，他就被庞大的人流给惊到了。博主表示，这应该是他此生所见过最多人的地方。虽然人多，但是地板却非常干净明亮。车站有好几层，里面包含了自己见过的和没见过的各种商店以及餐馆。因为自己是买的最贵的商务座，所以他不需要在大厅候车，更是亲身体验了一把尊贵 VIP 服务。博主一进来就发现这里非常大，而且就连气味也很好闻，里面有各种免费的饮料和小零食，环境就像在自己参加某种聚会一样。甚至自己车快到站了，也有人过来提醒他准备上车。在商务车厢，他发现这里只有6个座位，每个座位都是靠近窗户，闲暇之余还能看看沿途风景，可以说视觉效果非常好。博主伸腿感受了一下，发现每一个空间非常大，座椅甚至还有正常坐姿、半躺和平躺3种仪式可以调节，旁边还有阅读灯、小桌板、充电口等贴心设施。就算没有带充电线也不用怕，因为上面还有无线充电，可以说非常方便。对此，博主说道：“这是我第一次坐这么好的火车，简直就像阿联酋和卡塔尔航空的豪华座位一样。” سواء السرير وضعية النوم وضعية هذه هو قطار الطلقة يعني تروح لأي مكان في الصين بهذا القطار تحس حالك كأنك راكب في الدرجة الأولى في طيران الإماراتية ولا القطرية ما شاء الله وأجمل شيء إني قدامي。博主发现列车时速虽然达到了300多公里，但根本没有任何颠簸感。为了让粉丝能直观感受到这一点，他将自己手上的矿泉水倒立了过来，根本没有任何摇晃。中途博主还参观了其他设施，他发现中国高铁厕所非常干净，洗手池也很干净，还有明亮的大镜子。为了方便旅客，车上还有自动饮水机。在经过1个小时左右后，列车到达目的地。博主感叹道：“中国高铁速度太快了，而且非常舒服，自己都不想下车。” من الراحة اللي فيه ما ودك حتى توصل وصلنا فقط في ساعة و40 دقيقة. إذا رحت بالسيارة من مدينة شنغهاي إلى مدينة المسلمين يأخذ معك ما يقارب 10 ساعات على كلام جوجل، وإذا رحت بالباص ما يقارب 11 ساعة، ولكن في قطار طلقة الصين يأخذ منا。他最后还说到，在未来可能会比飞机更快，因为中国在研究时速600公里的高铁。对于博主的此番高铁体验，吸引了无数本国和其他国家网友的围观，让他们真正见识到了什么叫做中国建设，确实很舒服。几年前我在中国坐过商务舱，我们坐在那种舱位的前排还有2个单人座位。可能是因为是夜间车，所以他们提供了一份像航空餐盘一样的全套热晚餐，外加1锅汤和各种小吃都包含在车票价格里。最让我印象深刻的是，液体甚至没有晃动，更不用说洒出来了，旅途非常平稳。中国高铁商务舱比飞机商务舱好太多了，整个旅程都很舒服。确实，我们所观察到的这些中国已经达到了什么样的发展程度，以及未来10年之后会发生什么。我们希望阿拉伯领导人能够观看这些片段，希望他们思考一下他们的发展。愿真主帮助我们。感谢你，我亲爱的兄弟，因为我们很高兴看到中国在生活的各个方面的创造力，并感谢所有与你一起工作人、支持者、观众和所有人。世界上最豪华的火车之一，在欧洲或美洲找不到类似的火车。
伟大的中国，一切都很先进，优秀的火车和基础设施，环境好豪华，是我见过的最好的火车座位。天哪！英国花了几十年才想出这样的东西，而且至今还不存在。中国想到了它，工程师创造并建造了它。我来自印度，中国人民很有天赋，难以置信，这趟高铁就像卡塔尔航空公司的产品，太豪华了，服务和设施都很棒。中国太疯狂了，这比卡塔尔航空的商务舱好多了。这部长达30分钟的视频吸引了近700个评论，从评论之中可以看得出来，无数网友对中国高铁充满了羡慕。更是有印度网友说道，要是自己国家有一半中国这种设施就知足了，这真是太棒了。我希望印度能做到一半这样好。不止于这位博主，在海外平台上有许多关于中国高铁的体验视频，似乎在中国不体验一次高铁是他们此生的遗憾。在我国一带一路的发展中，我们所熟知的雅万高铁自建设之时就备受瞩目，现在更是也已经成为了印尼的一种骄傲，当地无数人情愿希望能延伸到泗水。不得不说，中国高铁已然成为一种能代表中国走向世界的名片。虽然相比国外，我们的高铁起步算晚，但国外没做到的，中国做到了，而且还做得非常好。截止到2023年底，我国高铁线路已经达到了4.5万公里，当属世界第一位。8纵8横的高铁网主通道也已完成80%，基本实现内外互联互通，区际多路畅通，省会高铁联通，地市快速通达，县域也基本覆盖的成就。中国高铁并未满足于现状，也在不断创新和发展。在未来，高铁列车运行时速还将从350公里提升到400公里。中国高铁的建设，这不单单是中国实力的一种体现，更是国家服务人民的一种担当。对于此次阿联酋博主体验中国高铁的感悟，各位怎么看呢？